要预售麦酸咖喱好台价，公安印外款危机处理。要预售六款轻松无压力，加上厝贴心，贷款容易，让真侪少年甲首购族真介意，嘛变成即几冬来买厝的选择之一。不过嘛，几项啊缺点甲未改，也有拍算要买预售厝的人，直接一定爱收藏。选购前哦，应该先去优先评估价格哦，那比较周边近三个月的实登的成交行情哦。那如果说开价合理的时候，再去做出手哦。先选在潜销的时候入场哦，这个阶段可能没有投放太多的广告哦，那建商让利的可能性也会比较大哦。那如果和专人员打好关系，去避免说透过像是代销，可能也会有比较好的机会哦，争取优惠的价格。而且唔能算拜啦拜哩看厝，因为来人真多，未好容易偷偷调价。预售物的缺点是没有成屋可以提供参考，那不易掌握空间的大小以及面向采光。虽然说暗墙通常都会有设置样品屋，但是并不是全部的户型都有样品屋可以参考，再加上施工的品质通常比较难以掌握，那这些都是要购买预售物的时候要加以评估的细节。有发生过公安意外，建商嘛不一定不好哦。可以去查询一下，说是不是曾经发生过公安的意外啊，或是有一些不好的丑闻哦。那也可以去检视建商旗下其他建案的口碑哦。那如果说有一些公安瑕疵啊，或者是施工瑕疵，都可以是一个检视建商他处理的状况是不是还不错哦。常常看到海药处内底建商拢用港急品来取代，阁无可奈何呢？如果卖方有承诺的赠品，也要在买卖契约当中一并注明，并记录数量、规格和品牌，同时也要交代品牌断货之后将采用什么样的替代品牌或型号。买卖双方应该将销售过程的协议结果记录下来，包括对话录音存档，并留存广告文宣，在交屋验收时才能逐一核对项目。